台湾的艺术水就好，古今解说两句，我向你做参考。解说，解说，解文说。好朋友，咱过来研究，精讲涉世贤文。一两百年前，台湾囡仔咧读的汉文，内底有真侪对人生的道理真贴合的诗句。古今就你来探讨，其中有一首七二四句，讲父母恩亲将有别，夫妻义重。也分离，人生树鸟当林树，大旱来时各自飞。有的人翁仔某好甲头毛结发，汤甘蜜甜，苦大甲相连。总是有一天，我会让你成长。总是有一天，两个爱面对生离死别，父母嘛同款，缘分有时会尽。所以涉世贤文这句诗句咧讲，人生树鸟当林树，大家休共丛，休共树，休共一片树，哪在交集？人若拍那字写出来的时阵，你背东我背西，大旱来时各自飞。这也可比是西方的哲学家咧讲，讲人生永远都是孤独。高生头拄仔咧讲，各种的缘分，有一天总是会收煞，有一天总是会结束。你要面对你自己人生所要走的路。原来一两百年前涉世贤文内底诗句，原来有这么接近的讲法，无唔对。人生到落尾，拢是孤独一个人。啊，若要打破这款孤独的困境，有无？敢有无？有啦。涉世贤文内底另外一首诗是五二的，五二四句的讲：极少缘幽会，不极奈无缘。人学须知道，不学亦多言。讲两粒石头相克会出火金星，啊，你若唔克呢，当然就袂出火烟啦。啊，人嘛同款，人学须知道。你若有去学，有去学习，你就知影世间的道理。每一门的学问拢有道理啊，不学亦多言。你感觉讲人生孤独，到尾啊，爸母、翁某有一天都要分离。春日咧行人生这条路，过去是古咧甲咱教，安尼就爱认真学习，做一个学问家，唔是讲叫你去做博士、做硕士，唔是，总是爱认一路，唔惊无厘通拖咱轻做牛，有法度行出家己、拍出家己的名声，啊，那咧永远未来就会互怀念，互人笑脸。